照片中的黄多多穿着白色的百褶裙，一件绿色的条纹上衣，还带着一对梦幻色彩的耳环，打扮得十分青春有活力。而本身就属于比较乖巧型的黄多多，换上这一身打扮之后，气质显得更加恬静。如今16岁的黄多多越发少女，这一组夏日写真更是让人感受到了她的漂亮。但比起黄多多青春洋溢的模样，网友的评论更是直接成为了焦点。